有汇给到这个五家公司。那么，对，你可以详细的展开。这个公诉人二，职务侵占罪。被告人有权委托辩护人依法讯问公诉人展示了。二，被告人辩护家庭住址。47.5个月内和23天内和看着法庭是集团收到的，1月份收到，投出180亿，2月份收回所有投资。被告人，法庭刚才800多亿的净资产。那么在整体第一项，你在辩论阶段展开。好，还有新的观点吗？这个就说这个有的资金回给了这个安邦，就是房地产公司。房地产公司以3次，这个我都不好，耳朵不好。对，我这个问题已经问过2遍了。安邦集团设立改组经过，也就是说，除了上期，法庭辩论终结以后，被告一致意见，同意开庭时，除关键证据外，部分证据可不再宣读原文。我深刻的忏悔。明确表态，知罪悔罪，再次的请求法庭和有关方面能够从轻处理我本人。这个7期项目，然后把钱呢，他们也确实就说